湘北似乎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樱木这家伙竟然真的学会了跳投。湘北替补席也瞬间炸开了锅，而不明所以的丰玉球队却是一脸问号，这不就是一个非常普通的投篮吗？有必要这么大惊小怪吗？阿木则微微一笑，这可真让人吃惊啊。海南的其他人也是目瞪口呆，只要是神奈川的人看见这一球都会大吃一惊，因为在一个月之前，樱木还是一个只会运球上篮和灌篮的门外汉。安西教练到底是使用了什么样的魔法？樱木则大声问安西教练，老头子，我这个球可以吧？安西教练缓缓伸出手说道，这一球投得很不错。樱木微微一笑，和老爹来了一个击掌。看着在场上奔跑的樱木，樱木军团非常的激动，你们是不会懂的，这就像是鸟妈妈看到自己的孩子第一次飞的心情一样，他能投进去全都是靠我们呢。晴子也是非常欣慰的看着樱木，樱木同学真的非常努力，竟然可以在一个礼拜内练习投篮两万次。樱木看着自己的兄弟和女神握紧了拳头，露出自信的微笑，而樱木军团和晴子也握起拳头回应了他。看着嘚瑟的樱木，宫城疑惑地问道，你在比赛前练习的时候可是完全投不进啊。樱木顿时飘了，我那是故意隐藏实力，是不是很吃惊啊？四大金刚立马补刀，终于是追上普通人的水准了，就这你还差得远呢。但不管怎么说，也正是樱木的这一球让大家都充满斗志，场边的木木由衷感叹，不足四个月的时间，樱木就变成了一个真正的球员，的确是一件不容易的事情。才子也附和道，不过他的确是在不断的进步。赤木大喊，我们现在还差几分？七分。板仓持球进攻，来到三分线外就停了下来，宫城立马起身封盖，但板仓的球已经出手了，在大家的惊讶之中，球空心入网，丰玉再拿下三分。宫城看着在欢呼的板仓，他有点难以置信，这个混蛋竟然会投三分。替补队员也是非常的吃惊，这个傻大个的姿势很漂亮啊，不愧是大阪的第三得分手，看来丰玉要开始发力了，不知道湘北能否跟得上。岸本赶紧提醒板仓，在那发什么呆呀，赶紧回防。板仓刚反应过来，宫城就瞬间加速过掉了他，单人持球成功杀到篮下，金平赶紧过来防守，谁知宫城直接将球传给赤木，赤木一接球就遭到两人的包夹，冷静下来的赤木没有再次单独硬刚，而是将球传到了外线，激动的木木大喊，赤木和宫城都已经冷静下来了。球来到三井手中，在德南的内喊之下和队友的目光之中，三井将球举起，用他最熟悉的姿势将球投了出去。在丰玉几人难以置信的目光之中，这个三分稳稳打进，德南几人赶紧摇旗呐喊。上半场一球没进的三井终于是拿下一球，完美配合的赤木和宫城击掌庆祝。看着湘北众将开始发力，安西教练缓缓起身为他们鼓起了掌，这个球终于是得到了老爹的认可，宫城和赤木也对老爹点头回应。抖音